来到第二天的镜子练习，让镜子成为你的朋友。今天让我们学习更仔细看自己，超越信念。心灵讯息师，我值得。很多时候我们会批判自己，旧有的信念让我们觉得我们不值得拥有。当我们允许自己接受一切美好的事物时，我们确实值得拥有一切美好。今天的镜子练习，让我们一起练习以下的肯定句：我爱你，我真的真的爱你。我爱你，我真的真的爱你。我爱你，我真的真的爱你。我愿意学着喜欢你，我正在学习爱你。我很美，我很棒，我很容易让人爱上我。读完肯定句，你有什么感受呢？我对镜子中的自己笑，欣赏自己，让自己沉醉在值得拥有的氛围。我值得拥有富足丰盛。祝福大家镜子练习愉快，彩虹姐姐陪你镜子练习，下一集见。